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小灯塔学堂，让知识陪我们去远航。我是故事大王皮皮。今天要讲的这个故事发生在战国时代的后期。那时啊，秦国已经成为最强的国家，其他国家都害怕自己哪天就被秦国消灭了，于是他们就想出了很多法子来对付秦国。而惊弓之鸟这个故事就是发生在这样的背景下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快跟皮皮去看看吧。话说当时啊，这秦国总是仗着自己兵强马壮，就想把其他国家一一吃掉，统一全国。于是乎，这楚国的国王就想到了个办法，他联合了其他四个国家，组成了一支大军，准备反攻秦国。大军很快就组建起来了，但是让谁来当盟军的大帅呢？楚国的大臣春申君想了很久，决定任命林武君为元帅。这天啊，春申君正在家里处理政务呢，突然有一个叫魏家的人前来求见。他一上来就问春申君：请问您找到合适的将领当盟军的元帅了吗？春申君自信地回答说：我已经选中了林武君。可魏家觉得这个人选并不合适，他想了想就跟春申君说：我以前喜欢射箭，您听我讲一个关于射箭的故事怎么样？春申君一听来了兴趣。哦，愿闻其详。于是魏家就开始讲起故事来。曾经有一次，魏王正和勇士更雷在郊外游玩，这时天空正好有大雁经过，更雷就对魏王说：臣能够只用弓弩，不需要箭，就可以把大雁射下来。魏王听了十分疑惑，就问更雷：真的吗？不用箭也能把大雁射下来？更雷就说：我给您演示一下吧。等到再有一只大雁经过时，更雷就取了一把弓，他拉了弓弦，只见噔的一声，嘿，这只大雁还真的就掉下来了。魏王看到后非常惊奇：哇，真是难以置信，您的箭法已经达到神妙的境界了。这时更雷才解释说：那是因为这只大雁有伤在身呐。先生，你是怎么知道的？魏王半信半疑地问道。更雷继续揭晓谜底：大王您看，这只大雁飞得非常慢，说明它有伤在身，再听它的叫声非常悲伤，这是因为啊，它掉队太久了，这时候的大雁心里肯定害怕弓弩的声音，所以只要一听到弓弩声，它就会加速飞走，这一加速伤口裂开就掉下来了。故事讲到这里，魏家看见春申君还是一言不发，赶紧接着说道：您任命林武君为大军的主帅，可他曾被秦军打败过，现在啊，就像这只受伤的大雁一样，看到秦军心里就害怕，如果让他当将领是肯定要失败的呀。不过很可惜，春申君并没有听从魏家的建议，最后这支大军果然出发没多久就被秦国打得落花流水。嘿嘿，这就是惊弓之鸟的故事了。好了，
下面就进入我们的成语小讲堂。在这个故事中，大雁因为被弓箭射伤过，所以就变得特别害怕弓箭声，所以人们就用惊弓之鸟来比喻那些因为之前受过惊吓，后来听到一点动静就会很害怕的人。我们呀，在使用这个成语时可以这样说，小偷一听到警笛声，就像惊弓之鸟一样，吓得瑟瑟发抖。好啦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哦，拜拜。